10个春天。人讲清风微微吹是春天，百花水水开是春天，青草满山坪是春天。为何阮拢无感觉这是春天的景致？敢讲伊无伫身边，春天早就已经拍无去。阮的伊身躯芳芳的气味是春天，穿着洋装的笑容是春天，温柔细声的话语是春天。阮心内少年的春天伫倒位？迄个无法度走找的10个春天，敢讲是过去？